2019年6月28号，这一天，我与你相遇了。我是今天的当班 NJ 乔碧罗，声音甜美，软糯乖萌。这位自称是乔碧罗殿下的主播，虽然在直播过程中没有露过脸，但是凭借甜美的声音，还是吸引了不少的粉丝。而他为了吸粉，在不直播的时候还晒出自己的生活照，证明自己不仅是声音甜，人也长得美。可是就在人们沉浸在他甜美音容之中时，这位萝莉主播啊，居然意外翻车了。在和一名主播连麦时，平时用来挡脸的照片不见了，然后就露脸了。我不能露脸，我要过10万订阅才能露。然后到时候，本来我是个颜值主播的。言之凿凿说要10万订阅才露脸，但殊不知自己的真面目早已暴露在观众面前。事后发觉到不对劲的他，便想方设法的为自己开脱。当对方问到他是不是萝莉时，他坦白了：“我身份证真的58岁，你不信吗？我这个脸真的费了好半天的功夫，你看不出来我今年58岁吗？”昔日一口一口称呼自己为小哥哥的小美萝莉，居然是位58岁的大妈。哎呀，如此反转，不少粉丝心态当场就崩了。榜一走了，连夜买的站票走的。当主播是个活人就行。事件曝光后，该主播迅速包揽了微博热搜榜、百度风云榜、知乎热榜等等，而他的粉丝数量也猛增80多万。就在网友们对此议论纷纷时，这名主播突然承认，其实这一切都是自己策划的。我们只不过是想的是做一把流量，小小的做一点，因为之前我们跟超管申请热度是申请不到的，他说我们这里没有真实数据，然后这边就算你们再有策略再有方案，那个没有真实数据给不了，我们就说那好吧，做一点小的东西。那么这个皮肤黝黑、圆脸、双下巴的女子是不是她本人呢？很快就有网友出来发声，称自己的照片遭到了该主播的冒用，主播利用他人照片在网络上吸粉盈利已经构成侵权行为，希望盗图者可以早日清醒，不要再出现欺骗了。大妈伪装成萝莉这个行为明显带有欺诈的性质，我个人认为粉丝是可以向这个大妈主张要求索赔的。随后该直播平台对乔碧罗殿下这一恶意炒作行为也进行了回应，称已将其直播间永久封停。要说这一次的乔碧罗殿下之所以会引起这么大的反响，还是因为网友对于互联网制造的幻象是太过于相信了。在人均至零的直播界啊，随便一个人化个妆、开美颜、收个下巴、放大眼睛，就可以开直播了，甚至你喜欢的女主播可能都不是个女的。这就是中国大妈，上得了天堂，下得了厨房，开得起好车，买得起新房，斗得过二奶，打得过流氓，做得了直播， hold 得住现场啊！可惜这次没能 hold 得住，翻车了，而且连翻了2次，第一次叫自我策划，第2次要接受惩罚。